上一世，酸雨降临前，我收购了100万件防护服，却被男友和闺蜜夺去。而我在酸雨下化作一具白骨，在我的皮肉化成血水那一刻，我发誓如果有来生，一定要让他们血债血偿。幸好睁开眼，我真的回到了3天前。林初，这批雨衣只有你能吃下，你要是不救济，我就完了。赵峰的声音在耳边响起，我猛地吸了一口气，肺里没有酸味，只有指甲油的味道。眼前是赵峰那张脸，旁边坐着苏瑶，正拿着我的指甲油在那儿涂。我下意识看了一眼手机，12月20日，窗外那是太阳，不是黄色的毒雾。3天后，天空变色，高浓度酸雨覆盖全球，那雨落在身上，3秒起泡，5秒烂肉。上一世，赵峰做生意赔了本，积压了100万件加厚雨衣，像求爷爷告奶奶一样逼我买单。我心软，抵押房子帮了他，结果末世来了。这堆没人要的工业垃圾成了唯一的保命符，而我花钱买的命，最后救了杀我的狼。说话100万件，我知道你手里有那套老房子的房本，抵押了正好够。赵峰见我不动，伸手来推我的肩膀，那一瞬间，我肩膀一缩，我仿佛还觉得有酸液淋在头上，但我忍住了。我看了一眼赵峰，又看了看旁边装作玩手机的苏瑶。上一世，我卖房收购了你100万件防护服，却还是被酸雨侵蚀成白骨。这一世，防护服我买了，不过死的是你们。我挥开赵峰的手，冷冷开口：货还在仓库。都在，只要钱到位，马上拉走。苏瑶在旁边插嘴：林初，峰哥也是急，你帮帮他，以后赚了钱肯定分你。我盯着这2个人，嘴角扯了一下。钱以后，3天后，钱就是废纸，命才是钱。这100万件雨衣就是100万条命，房子我可以抵押。真的？我就知道。闭嘴，听我说完。100万件，按废品价10万块，爱卖不卖。10万？那进价可是……现在这东西就是垃圾，除了我没人收。10万现金，马上转。你们以为骗走的是我的钱，殊不知我买断的是你们唯一的活路。赵峰看到10万块到账的短信，他拉着苏瑶就走，生怕我反悔。门一关，我立刻联系了防腐工程队，接着去了金店和典当行。脖子上的项链，柜子里的包，还有手上的表，全部当场换成了现金。我打开手机里所有的借贷软件，把额度全部拉满，套现了出来。我拿着手里这几百万的现金，转头就进了建材市场。我要把这笔钱变成能救命的铜墙铁壁。下午2点，工程队进场。这一世，我没买发电机，也没买太多的取暖设备，钱全花在了防御上。全屋的外墙和内壁都要刷工业级耐酸涂层，刷3遍。所有的窗户缝隙用工业耐酸胶封死，大门换成铅芯钢门，就要画工厂实验室用的规格，能抗强酸腐蚀的那种。姑娘，你这是住家，不是造防空洞。这门重的要把楼板压塌。我拿出2万块现金拍在桌上，那就加固楼板，工钱我给3倍，2天内必须完工。工头看到钱不说话了，招呼工人开干。林初，谢了，那堆塑料归你了。苏瑶说你真是个投资天才，以后发财了别忘了我们。苏瑶靠在赵峰怀里，笑得花枝乱颤。工人还在刷漆，我听完语音没回，直接删了对话框。少吧，3天后，希望你们的嘴还能张得开。第3天傍晚，工程队撤离，屋子里弥漫着一股刺鼻的化学涂料味，但这味道让我安心。我走到门口，这扇铅芯门重半吨，表面涂着黑色的防腐漆。我用力推上，咔当，重型锁芯转动，发出沉闷的响声。外面的世界被彻底隔绝。我打开电视，新闻正在插播一条紧急通告：本市北区化工厂突发不明气体泄漏。我走到窗边，看向天空，云层开始发灰，正在往土黄色转变。一只麻雀扑闪翅膀穿过云层，下一秒羽毛全部掉光，只剩一具骨架。这是酸雨林，末世难道提前了？5辆大货车停在楼下，把小区门口堵得严严实实。卸货工人一边搬一边骂，说从来没见过谁往家里囤这么多塑料垃圾。这些加厚雨衣是工业残次品，颜色是刺眼的荧光黄，100万件堆在一起，像一座小山。我家在2楼，根本放不下这么多东西，所以我提前把楼下一间空置的商铺租了下来，专门用来当仓库。装修的时候，我让工人在2楼客厅地板开了个口子，架了个楼梯，直通楼下商铺，这样底上和我的家就连成了一个整体。我不出门就能去仓库拿货，我指挥工人把其中1万件搬上了2楼，塞满了我的客房和走廊。这些是我伸手就能拿到的保命符，剩下99万件全部堆进了楼下的商铺里。看着满满当当的仓库，我让焊工把商铺的卷帘门拉下来，然后在外面又焊死了一层厚钢板，除非用工业切割机，否则谁也别想打开这扇门。抢走1件雨衣，搞定雨衣后，我又去了一趟化工市场。我买了500斤小苏打，堆在客厅角落，这是用来中和酸液的。买了100个大号储水桶，连同家里的浴缸、脸盆，全部接满纯净水。最后，我把一台洗车用的高压水枪接在了水箱上。我试了试水压，水柱打在墙上啪啪作响。这东西当然不是用来洗车的，
万一有人破门而入，我就往水箱里兑上高浓度的盐水，它就是我手里杀伤力最大的武器。弄完这些，已经是第3天中午，手机震了一下，赵峰发来一张照片，背景是市中心最贵的西餐厅，桌上摆着2份战斧牛排，还有一支开了的红酒。苏瑶举着酒杯，笑得花枝乱颤，配文：林初，多亏了你抵押房子的这10万块，不然我们哪舍得吃2100块的肉，这钱花起来就是爽。我回了一句：好好享受吧，这可能是你们最后一次晚餐了。发完直接拉黑。下午3点，窗外的天色彻底变了，不再是阴沉的灰色，而是满天浑浊的土黄，空气变得有些呛鼻。楼下的那个拾荒老头正在垃圾桶旁边翻纸壳，一滴浑浊的雨水落下来，正好滴在他的后脖颈上，没有任何预兆，一股白烟冒起。老头惨叫一声，伸手去抓脖子，手上的皮肉瞬间化成黄水，他疯了一样在地上打滚，试图把衣服蹭掉。雨点越来越密，噼里啪啦砸在地面上，路面的沥青开始冒泡，老头的惨叫声戛然而止。我看得很清楚，那件破烂的棉袄连同下面的血肉瞬间溶解，森森白骨露了出来。拾荒老人死得很快，没受什么罪，但其他人就没这么幸运了。黄雨越下越大，视线里全是升腾的白烟，柏油路面被腐蚀得坑坑洼洼，路边的车漆开始起泡脱落，铁皮像融化的蜡一样往下流，街上乱套了。行人捂着头往建筑物里冲，惨叫声此起彼伏，有人跑着跑着摔倒了，再也没爬起来。地上的积水正咕嘟咕嘟冒着泡，一辆红色的改装跑车冲进小区，那是赵峰为了显摆刚提的2手车。此时车顶已经被烧穿了几个黑洞，酸水顺着洞往下滴，车刚停稳，车门就被撞开。赵峰和苏瑶顶着一块不知哪捡来的广告牌，惨叫着冲进单元楼道，那广告牌在雨里滋滋作响，眼看就要穿透。我站在窗帘后，隔着特制的耐酸玻璃看着这一切。我放下窗帘，转身走进厨房，烧水，下面撕开那包加亮加臭的酸笋，扔进锅里，红油炸开，那股霸道的味道瞬间压过了空气里隐约透进来的焦糊味。我把空气净化器开到最大，端着碗坐在沙发上。10分钟后，沉闷的砸门声响了起来，前心门太厚，声音传进来很闷，但我还是听清了赵峰的吼声，带着发抖的哭腔：林初，开门，我知道你在家，车漏了，我们要死了，快开门。我没去开门，只是打开了挂在墙上的可视门铃屏幕，屏幕里赵峰和苏瑶缩在楼道角落，样子很惨。赵峰的头发秃了一块，头皮通红起泡，苏瑶那件几万块的大衣成了破布条，脸上有一道明显的烧伤，还在流黄水。我接通了语音，把摄像头对准了茶几上的螺蛳粉，我猛吸了一大口粉，嚼得很大声。透过屏幕，我看见赵峰咽了一口唾沫。林初，我是苏瑶啊，我的脸好疼，你开门，让我进去冲个水行不行？我们是最好的闺蜜啊。我夹起一块吸满汤汁的腐竹，吹了吹热气，不方便，家里太挤了。林初，你那是3室2厅，怎么挤？你就是想看我们死。你说对了。我放下筷子，故意把碗底抬起来给他们看，碗下面垫着一张亮黄色的加厚雨衣，滚烫的砂锅底压在上面，雨衣一点没变形，看见没？你们嘴里的废品，现在我拿来当桌布，挺隔热的，比你们的脸皮厚。赵峰的眼睛瞬间红了，他意识到求我没用，他猛地站起来，也不顾头顶还在滴酸水的楼板缝隙，转身冲着死寂的楼道大吼：邻居们都出来，2楼林初家里有水有吃的，还有100万件防腐雨衣，抢了它，大家都能活。赵峰这一嗓子很有用，原本死寂的楼道里响起了几声开门的声音，也没人敢真出来，都扒着门缝往外看，直到楼上传来沉重的脚步声，住501的刀疤脸走下来了。他光着膀子，身上缠着好几层保鲜膜，手里提着把消防斧，斧头刃口已经被酸雨腐蚀得坑坑洼洼，像把锯子。身后跟了3个拿撬棍的男人，眼神都不善。赵峰像是看见了亲爹，指着我的门说：就在这，大哥，他手里有货，只要弄开这门，大家都有救。刀疤脸看都没看赵峰一眼，一脚把他踹开，站在了我的门前。他舔了舔嘴唇，盯着摄像头：小娘们自己开门，哥哥还能让你少受点罪。我没理他，只是默默把手里的螺蛳粉碗放回桌上，站起身。刀疤脸举起斧头，抡圆了劈下去，一声巨响，震得楼道灰尘直掉。赵峰和苏瑶捂着耳朵躲在后面，斧头弹开了，刀疤脸虎口震凛，手里的斧头差点脱手，那扇漆黑的清新门纹丝不动，连个白印都没留下。这可是半吨重的实心工业钢门，消防斧就像在给他挠痒痒。刀疤脸骂了一句脏话，扔了斧头。他转头从身后的小弟手里接过一个塑料桶，桶里装的是他们从楼顶接的酸雨积水，黄乎乎的冒着酸气。我还不信了，他把浑浊的酸水倒在门锁上，滋滋滋，白烟升起，刺鼻的味道弥漫。可是门铃的镜头被熏黑，门锁表面的黑色防腐漆迅速起泡剥落。赵峰在旁边兴奋地喊：化了，要化了！
然而烟雾散去，那层黑漆下面露出了银白色的金属光泽，那是特种铅钢合金，在酸液里连个坑都没被试出来，反而更亮了。几桶酸水倒完了，门锁除了掉了点漆，依然死死地锁着。刀疤脸的脸色变得很难看，他踹了一脚门，反倒震得自己脚疼。这怎么可能？刀疤脸气急败坏，捡起撬框砸门，除了制造噪音，毫无用处。屋内，我看着监控里那群无能狂怒的小丑，既然他们不想走，那就别走了。我走到那一堆亮黄色的雨衣前，撕开包装，第一件套在身上，第二件套在第一件外面，第三件。上一世我因为少了一层塑料皮，在那扇门外化成了血水，这一次我给自己裹了整整10层。镜子里的我臃肿得像个透明发黄的宇航员，连手指都被厚厚的塑料包裹着。虽然行动有点笨拙，走路都有塑料摩擦的响声，但这是绝对的安全感。我走到水箱旁，抄起那把早已加压完毕的高压水枪，枪管冰凉，连着身后的储水箱，里面是早就兑好的高浓度饱和盐水。我走到门口，就在刀疤脸的脚即将踹上隔板的那一瞬间，沉重的铅芯门并没有被踹开，而是缓缓向内打开了。门外的欢呼声戛然而止，刀疤脸的脚悬在半空，愣住了。赵峰和苏瑶张大了嘴，像见了鬼一样，白色的酸雾顺着门缝涌进来，还没碰到我，就被厚厚的10层雨衣挡住。烟雾散去，我站在门口，像一座黄色的塑料堡垒。我抬起手里的水枪，黑洞洞的枪口对准了外面那群贪婪的脸。隔着防腐面罩，我冷冷开口：“想要雨衣，拿命来换。”刀疤脸看见我手里的东西，愣了一下，随即咧开嘴笑了。洗车枪？怎么想给哥哥洗个澡？他根本没把我放在眼里，举起那双被腐蚀的血肉模糊的大手，还要往里冲。我扣动了扳机，强劲的水柱喷涌而出，直直打在刀疤脸的上半身上。下一秒，刀疤脸发出了杀猪一样的嚎叫，整个人像触电一样猛地蜷缩起来，砸在地上。他在满是脏水的楼道里疯狂打滚，手去抓身上的肉，把皮都抓烂了。这是饱和盐水，滋在完好的皮肤上只是有点涩，但滋在被强酸腐蚀过的烂肉上，那就是凌迟啊！杀了我，杀了我！刀疤脸疼得拿头撞墙，后面的小弟吓傻了，想跑。我枪口一转，水龙扫过，赵峰和苏瑶缩在角落里，也没幸免。盐水泼在苏瑶溃烂的脸上，她尖叫着捂住脸，指缝里渗出血水，身子抖得像筛糠。赵峰疼得直抽泣，跪在地上磕头：“别滋了，林初，我错了，我不抢了。”2分钟，楼道里躺了一地的人，全是哀嚎声。我松开扳机，水箱的水下去了一半。我走到门口，看着在那抽搐的苏瑶，她那张引以为傲的脸已经没法看了，正在盐水里淹死。我从口袋里掏出一个团成球的雨衣包装袋，那是刚才撕剩下的垃圾，手一扬，扔在他身上。不是要雨衣吗？饶你了。我退后一步，铅芯门重重关上，反锁隔绝了外面的惨叫。我刚准备脱掉身上的雨衣，突然发现门缝底下塞进来一张折好的纸条，纸条上沾着血迹，字迹很潦草：“小心头顶，楼上在钻地板。”字迹很娟秀，还画了个小哭脸。我抬头看了一眼可视门铃的回放，就在刚才我滋水枪的时候，对门202的门开了一条缝，一只苍白的小手飞快地把纸条塞了出来，又缩了回去。是那个社恐女孩方小诺。上一世就是因为她心软给我开了门，结果被赵峰推进了酸雨里。头顶传来了电钻的声音，我听得很清楚。刚才在门口吃了亏的刀疤脸没走，他们上了3楼。我的铅芯门他们弄不开，就想到了从楼板下手。虽然我加固过楼板，但如果是专业的冲击钻个小孔还是没问题的。我拿出手机，在早已沉寂的业主群里翻到了202的头像，那是一只躲在箱子里的猫。我发了一条私信过去：“谢了，用宽胶带把你家所有的门窗缝隙封死，不管听见什么都别出来。”那边几乎是秒回：“好的，姐姐小心。”我放下手机，搬了一把椅子坐在客厅中央，盯着天花板，电钻声越来越大，灰尘扑簌簌地往下掉。大概过了10分钟，客厅正上方的吊顶裂开了一道缝，紧接着一枚银色的钻头带着碎石屑探出了头，钻头缩了回去，一个黑乎乎的小洞露了出来。没过几秒，一根细长的透明软管顺着那个小洞像蛇一样慢慢顺了下来。那根透明软管垂下来，离地板还有半米，一股刺鼻的黄烟立刻喷了出来，是混合了漂白水和洁厕灵的氯气。刀疤脸这帮人挺狠，门进不来就想把我熏死在屋里。我戴上防毒面具，看着那根管子，没堵，想玩毒，我陪你们玩个够。我从厨房拖出一袋特辣的魔鬼辣椒面，这是我本来打算做火锅底料用的，找来一个漏斗插进软管口，整整2斤辣椒面全部倒了进去。接着我拿来给充气床打气用的电动气泵接在软管口上，用胶带缠死，通电开机后，管子里的黄烟瞬间倒流，红色的辣椒粉顺着管子像一条火龙一样直冲楼上。3秒钟后，天花板上传来剧烈的咳嗽声，那是撕心裂肺的咳，像是要把肺咳出来。我的眼，我不行了，操，什么东西？楼上一片大乱，
十几个人在狭小的空间里同时窒息，紧接着是沉重的脚步声，有人在慌乱中摔倒了。咣当一声巨响，像是什么铁桶翻了，滋滋！哦，我的腿！惨叫声比刚才被盐水滋还要惨烈。他们慌乱中踢翻了自己收集的那桶酸雨。我关掉气泵，拔掉管子，拿起一罐速干水泥胶，对着天花板上的那个小洞整罐打了进去。几分钟后，水泥凝固，把那个洞堵得死死的，世界清静了。我摘下面具，刚准备休息，突然窗外传来一阵巨大的引擎轰鸣声，连地板都在震动。我走到窗边，透过窗帘缝隙往外看，小区锈迹斑斑的铁门被暴力撞开，一辆改装过的黑色防腐装甲车冲了进来，碾碎了地上的白骨，车身上印着一个白色的骷髅头。装甲车的门开了，下来3个男人，他们穿的不是我们这种拼凑的雨衣，而是专业的重型防化服，通体亮黄色，面罩是全封闭的，手里端的不是撬棍，是一把手持式激光切割器。这些人是专业的掠夺者，专门在末世里抢劫幸存者据点。腐蚀性的酸雨落在防化服上，滑落下去，身上的装备连烟都没冒。1楼单元门口，一坨黑影爬了出来，是赵峰，他身上披着一件不知道从哪儿扒下来的破烂雨衣，腿上还在流血。大哥，这儿，看这儿！看见这些人，他像看见了亲爹，顾不上酸雨溅在腿上的疼，拼命挥手。领头的防化人转过头，枪口抬了抬，赵峰指着我所在的3楼阳台，嘶吼道：“2楼，那个女人家里全是物资，有水，有吃的，还有100万件防护服，都在她那儿。只要杀了她，东西都是你们的。为了活命，她毫不犹豫地把我卖了。”领头的防化人抬头。黑洞洞的面罩看不清表情，但他显然听懂了物资2个字，没有废话，也没有喊话劝降，他直接举起手里的激光切割器，对准了我的落地窗。我在窗帘后瞳孔一缩，下意识往侧面一扑，滋滋一声巨响，窗户玻璃猛地一震。这是工业级耐酸玻璃，硬度很高，能防腐蚀、防砖头，但它防不住激光。我回头看去，一道红色的激光束打在我的落地窗上，耐酸玻璃瞬间被高温融化出一个洞，周围炸裂开来，咔嚓，一块玻璃碎片掉了下来。那道红色的激光束没有停，还在切割玻璃，滋滋的烧灼声让人头皮发麻。这种工业激光器连钢板都能切开，我的耐酸玻璃撑不了多久。我顾不上多想，猛地推倒了卧室里的实木大衣柜，轰！衣柜重重倒下，死死挡住了落地窗。红色激光束烧穿了玻璃，打在衣柜背板上，木头瞬间冒起黑烟，烧出一个焦黑的洞。好险，只要再往前一点，这激光就能把我的腿切断。见窗户被堵死，激光切不到人。领头的防化人收起切割器，挥了挥手，3人转身进了单元楼。沉重的脚步声踩在楼梯上，咚咚作响。他们要来破门了。我的铅芯门能防酸防撞，但防不住长时间切割。如果让他们在门口架好设备慢慢切，这扇门撑不过5分钟。必须让他们站不稳，没法操作设备。我抓起手机，给202的小雨发了一条消息：想活命吗？把你家里所有的食用油，现在马上全部泼到门口楼道里。那边沉默了2秒，回了1个字：好。监控画面里202的门悄悄开了一条缝，几桶金黄色的豆油、菜籽油顺着门缝流了出来，又混合着地上的酸水和泥泞，瞬间铺满了我家门口的走廊。做完这一切，202的门迅速关死。几秒钟后，3个黄色重型防化服的身影冲上2楼，他们全副武装，护目镜闪着寒光，根本没注意脚下。领头的人刚跨出楼梯口，脚下一滑，呲了，咣当，领头的人重重摔在地上，手里的激光切割器划出老远，撞在墙上冒出了火花。后面跟着的2个人也没刹住车，噼里啪啦摔作一团。领头的防化人挣扎着想爬起来，越用力摔得越狠。好不容易他扶着墙勉强站稳了身子，他感觉脚下踩到了一个软绵绵的东西，低头一看，油泥地板上扔着几个黄色雨衣包裹的小包。他骂骂咧咧的抬脚狠狠踩了上去，啪，塑料包裹破裂，里面的白色粉末漏了出来。那白色的粉末是工业片碱，也就是氢氧化钠强碱。它遇到地上的酸性积水，就像滚油里泼了一瓢水，瞬间发生剧烈的中和反应，释放出惊人的热量。领头那人的脚底下直接炸开了白烟，滚烫的化学泡沫顺着裤腿往上喷。防化服虽防酸，但不耐这种瞬间的高温，橡胶鞋底软化变形，脚踝处的防护层直接被烧穿。啊，好烫！领头的人惨叫一声，疯狂甩腿，但地上全是油，他越甩越滑，整个人直接跪在了强碱堆里。后面2个人想拉他，结果脚下一滑，也沾了一身强碱粉末。楼道里乱成一锅粥，全是刺鼻的化学烟雾和惨叫声。屋内，我看着监控，冷冷地拿出一瓶高浓度2锅头，瓶口塞着布条，点燃。既然地上全是油，那就给他们加把火。我把门开了一条缝，将燃烧瓶扔了出去，瓶子碎裂，地上的食用油瞬间被引燃，火光冲天而起，整个3楼楼道变成了一片火海。3个防化人彻底慌了，高温、强碱、大火，再好的装备也扛不住这么折腾。撤，快撤！领头的人顾不上捡地上的激光切割器，连滚带爬的往楼下冲，身上的防化服已经着火，冒着黑烟。赵峰正躲在拐角处看热闹，等着捡漏，结果3个火人冲了下来。楼道狭窄，赵峰挡了路，滚开！走在最后的一个防化人急红了眼，一脚踹在赵峰肚子上，赵峰惨叫一声，滚下楼梯。那人踩着赵峰的身体跑了下去，鞋底残留的强碱和火焰蹭了赵峰一身，赵峰捂着被烧焦的腿，疼得在地上打滚。
混乱中，苏瑶缩在墙角，没敢出声。他看见那个防化人逃跑时，腰间掉下来一把黑色的战术匕首，那是军用的，很锋利。苏瑶盯着那把刀，眼神闪烁了一下。他左右看了看，没人注意，他迅速爬过去，一把抓起那把匕首，藏进了怀里。楼道里的火渐渐熄了，虽然没烧死人，但赵峰的腿废了。那强碱混合着高温，把他的一条小腿烧得像根黑炭。他瘫在拐角处，疼得只会哼哼。瑶瑶，水，给我口水。他伸手去抓苏瑶的裤脚，手颤巍巍的。苏瑶站在阴影里，低头看着这个曾经让他巴结的男人。苏瑶眼中闪过一丝轻蔑和厌恶。苏瑶一脚踢开赵峰的手，厌恶地擦了擦裤腿，滚开，别把我也弄脏了。他摸了摸怀里那把刚捡来的战术匕首，那是专业防化人留下的，刀刃泛着蓝光，削铁如泥。他转头看向旁边紧闭的102室，人早就跑了，门锁着。苏瑶走过去，把匕首插进门缝，用力一撬，咔嗒，普通民用锁芯在这把军用匕首面前脆得像纸。门开了，屋里早就被翻乱了，地上全是垃圾。苏瑶疯了一样在垃圾堆里翻找，终于在沙发缝里，他找到了一包开过封的吐司，面包上长满了绿色的霉斑，硬得像石头。但在苏瑶眼里，这就是满汉全席。他抓起来就往嘴里塞，连嚼都不嚼，生吞下去，噎得直翻白眼。赵峰闻着味儿爬了进来，他在地上拖出一道血痕，看见面包，眼睛绿了。给我一口，我也饿。他扑上来想抢，扑哧，苏瑶没有躲，反手就是一刀，匕首扎穿了赵峰的小臂，血溅了一地。赵峰惨叫一声，捂着胳膊滚到一边，难以置信地看着苏瑶。苏瑶咽下最后一口发霉的面包，把带血的刀在赵峰衣服上擦了擦。他的眼神变了，不再是那个只会躲在男人背后的绿茶，而是一匹饿狼。赵峰，你现在就是个累赘，再敢抢我的吃的，下一刀就扎你脖子。他不再理会赵峰的哀嚎，站起身走到阳台上，这里正对着2楼我家的厨房外墙。他眯起眼睛盯着墙上那个正在呼呼转动的排气扇口，那是我家的厨房排烟口，也是那个铁桶般的堡垒唯一的漏洞。酸雨下了整整1周，地下供水管网终于撑不住了。自来水管里流出来的不再是清水，而是浑浊的黄水，那是渗进去的酸液。住在402的大爷实在渴得受不了，接了一杯黄水，烧都没烧，直接灌了下去。楼道里传来他嘶哑的吼声，他捂着脖子冲出来，在那儿拼命抠喉咙，吐出来的全是带血的肉块，食道被烧穿了，人倒在地上抽搐了几下，不动了。楼里彻底乱了，断水意味着死刑，所有人都在找水，有人甚至开始舔墙壁上渗进来的雨水，结果舌头烂了一半。我把这几天收集的酸雨倒进不锈钢大锅里煮沸，锅顶上支着一张干净的加厚雨衣，呈漏斗状，水蒸气遇到冷空气凝结成水珠，顺着雨衣滑落到下面的桶里。虽然效率慢，但这是纯净的蒸馏水。我接了一杯喝了一口，甘甜美味。门外突然传来嘈杂的脚步声，幸存的邻居们像丧尸一样聚在2楼楼道，他们闻到了我屋里煮水的蒸汽味。他有水，他一定有干净的水。不知道是谁喊了一句，杀了他，喝他的血也能解渴。人群骚动起来，哪怕没有武器，可疯了的人比野兽还可怕。我看了一眼监控，手里握紧了水枪，正准备给外面加点料，突然啪，头顶的灯灭了，面前的可视门铃屏幕闪烁了一下，瞬间黑屏。我也陷入了一片伸手不见五指的黑暗。有人切断了整栋楼的电闸，外面传来苏瑶阴冷的声音，没电了。我看他的电子锁还怎么放，全楼断电，屋里黑的伸手不见五指。门外那些疯狂的邻居正在用工具撬我的电子锁，虽然所有备用电池能撑几天，但没了监控我就成了瞎子。苏瑶这一招够狠，想趁黑摸进来，可惜他不知道我同伙有多全。我摸黑走到储物柜旁，拿出一副夜视仪戴在头上，开关一按，视野瞬间清晰，整个屋子变成了幽幽的绿色。我握紧手里那根50万伏的高压电击棒，悄无声息地走到厨房门口，沙沙，厨房的排气扇因为断电停止了转动。平时扇叶高速旋转没人进得来，现在停了，就是个直径30公分的洞，外面的挡板被人撬开了。一个瘦小的黑影正顺着管道往里挤，是苏阳。他在黑暗中憋着气，手里反握着那把从防化人身上偷来的战术匕首，刀刃泛着寒光。他以为我看不到他，动作很小心，一点点把头探进厨房。我站在冰箱旁边，静静地看着他表演。等他的上半身完全钻进来，准备伸手去撑琉璃台的时候，我猛地按下电击棒开关，蓝色的电弧在黑暗中炸亮，瞬间照亮了苏瑶那张狰狞又惊恐的脸。没等他叫出声，电击棒已经捅在了他的脖子上。苏瑶浑身剧烈抽搐，白眼一翻，瘫软在琉璃台上，手里的匕首当啷一声掉在地上。我没杀他，死太便宜他了。我抓着他的头发，把他拖过客厅，打开千禧门。门外正在撬锁的邻居们吓了一跳，手电筒的光乱晃。我把昏迷的苏瑶扔了出去，正好砸在那个想喝我血的人身上。想要血，喝他的吧。趁着众人发愣，我重重关上门。被扔出去的苏瑶没晕多久，周围恶红眼的邻居正围着他，手电筒的强光晃在他脸上，像看着一块肉。他猛地惊醒，手脚并用往墙角缩，墙角里还缩着一个人，是赵峰。他那条烧焦的腿已经化脓了，散发着恶臭，身上披着一件只剩半截的破雨衣。看见苏瑶，赵峰像是看见了救星，死死抓住他的裤脚。瑶瑶，救我，带我走，他们要吃人，快带我走。苏瑶看了一眼围过来的邻居，
又看了一眼头顶，楼道的顶棚裂了一条大缝，外面的酸雨正淅淅沥沥往下漏。原本那个位置是赵峰躺着的，他用那件破雨衣勉强挡着雨。苏瑶眼神一狠，他没有扶赵峰，而是伸手抓住了赵峰身上的破雨衣的领口，撒手给我。苏瑶用力一扯，雨衣连着赵峰伤口的烂肉被硬生生撕了下来。赵峰疼得惨叫，整个人在地上抽搐。有了雨衣，苏瑶迅速裹在自己头上，邻居们扑上来了。苏瑶猛地一脚拽在赵峰腰上，吃他肉多，别找我。赵峰被踹到了人群中间，正对着头顶那道漏雨的大缝，高浓度的酸雨哗啦啦浇在他光着的背上，白烟瞬间升起。赵峰连求饶的话都没喊出来，喉咙就被腐蚀穿了。他在地上疯狂翻滚，皮肉像蜡油一样脱落，露出里面的红肉和白骨。围上来的邻居被这惨状吓退了，没人敢下嘴。我带着夜视仪透过门上的猫眼看着这一切。赵峰不动了，地上一滩血水和一副冒烟的骨架。苏瑶缩在另一个不漏雨的角落，裹着那件带血的破雨衣，瑟瑟发抖。我拿出扩音器贴在门板上。苏瑶，杀人的滋味怎么样？苏瑶猛地抬头盯着黑漆漆的猫眼，眼里全是红血丝。酸雨下的第15天，雨水的颜色变了，从土黄色变成了深褐色，那是腐蚀了太多建筑材料后的颜色。整栋楼开始发出嘎吱声，地基在被腐蚀，这栋老楼撑不了太久。我顺着楼梯下到1楼商铺仓库，情况比我想的更糟。那扇焊死的钢板门已经千疮百孔，黑色的酸水顺着墙角鼓鼓的往里灌，最底层那几箱雨衣的包装袋被烧穿了，里面的黄色塑料在酸水中冒着白烟，正在溶解。虽然雨衣防腐，但那是针对普通酸雨，这种高浓度酸液泡久了谁也顶不住，必须把这90多万件雨衣转移到2楼家里。光靠我一个人搬到楼塌了也搬不完，我需要帮手。我回到2楼，穿戴好整齐的5层防护，手里握着电击棒，推开千心门。楼道里静悄悄的，赵峰的骨架已经被踢到了角落里。苏瑶不见踪影，估计躲在哪个洞里苟延残喘。其他的邻居要么死了，要么饿得动弹不得。我走到对门202，抬手敲门，没人应，但我知道他在。方小诺开门，我是林初。过了几秒，门锁响动，门开了一条缝，挂着防盗链，一只眼睛警惕地盯着我，手里还攥着凭借测铃。那个社恐女孩脸颊凹陷，嘴唇干裂。我没废话，从兜里掏出一根真空包装的火腿肠，还有一瓶纯净水，顺着门缝递了过去。底上漏水了，我要搬货，帮我干活，包吃包住，雨衣管够。方小诺看着那根火腿肠，喉咙猛地滚动了一下，他抬起头，眼神里的恐惧消失了。门彻底打开，方小诺进屋的时候腿有点软，他看着客厅里堆积如山的物资，眼泪掉进了手里的火腿肠里，狼吞虎咽地吃完。他抹了把嘴，眼神变得坚定。林姐干什么？你说。我拿出2包崭新的加厚雨衣，撕开，把衣服脱了，只穿内衣。方小诺愣了一下，照做了。我帮他一层层裹上雨衣，关节处用宽胶带缠死，防止进气，整整5层。虽然臃肿，但这是保命的装甲。我自己也套上了新的5层，手里握着电击棒，腰上别着工兵铲。我们顺着客厅地板上开的洞，沿着楼梯下到1楼商铺。情况很糟，那扇钢板门已经腐蚀穿了一个大洞，外面的酸水顺着洞哗哗往里灌，积水已经漫过了脚踝，底下那层雨衣全泡在黑水里，必须抢救上面的干货。我们像搬家的蚂蚁，一人扛着2大捆雨衣往2楼运，1趟、2趟、5趟，搬到第6趟时，我和方小诺站在货架深处，方小诺背对破洞，正在打包。突然，雨衣后的阴影里窜出来一个黑影，是501的刀疤脸。他没死，顺着钢板门上的破洞钻进来了。他手里拿着一根生锈的钢管，臭婊子，给我吃的！他没抢雨衣，直接抡起钢管砸向我的头，距离太近，我腾不出手拿电击棒。林姐小心！方小诺猛地转身，用瘦小的身体撞开了我，钢管重重砸在方小诺的左臂上，钢管上的酸液瞬间溅开，刺耳的腐蚀声在仓库里炸响。方小诺疼得惨叫一声，摔倒在黑水里。刀疤脸举起钢管，准备砸第2下，我扔掉手里的雨衣，拔出腰间的电击棒，没有废话，直接捅在他的伤口上。高压电弧闪烁，刀疤脸浑身僵直，眼珠子翻白，口吐白沫倒进酸水里。我顾不上补刀，一把拉起地上的方小诺，拖着他往2楼楼梯跑。我们要回2楼，把连接口的盖板封死。我和方小诺冲回2楼客厅，我一脚踹上连接1楼商铺的盖板，盖板合死。我迅速拉上插销，这还不够，我和方小诺合力把几百斤重的实木大茶几推了过来，死死压在盖板上。底下传来沉闷的撞击声，是刀疤脸在撞顶板，但很快就没了动静，估计是电击缓过劲来，掉进酸水里淹死了，或者疼晕了。确认安全后，我立刻让方小诺坐下，他疼得脸色煞白，左臂上的雨衣已经糊成了一团焦黑的塑料疙瘩。我拿来剪刀，小心翼翼地剪开那些粘连的塑料。第4层已经彻底化了，滚烫的塑料液滴在第5层上，最后一层雨衣变得皱皱巴巴，有些地方已经透明了，透出里面的皮肤。万幸没烧穿，只是高温把胳膊烫红了一大片，起了几个水泡。我从医药箱里拿出烫伤膏和消炎药，末世里这一管药膏能换一条命。我挤了一大坨，厚厚的涂在他红肿的手臂上，冰凉的药膏接触皮肤。方小诺浑身抖了一下，眼泪吧嗒吧嗒往下掉。林姐，药太贵了，给我浪费。我没理他，用纱布熟练的包扎好。你的胳膊是替我挡的，这点药不算什么。从这一刻起，他不再是那个只会躲在门后的邻居，而是我的战友。为了补充体力，我拿出自热火锅和真空肥牛卷，2盒火锅煮开，
红油翻滚，香辣的味道盖过了屋里的消毒水味。方小诺受宠若惊，用手笨拙地夹着肉。我们俩坐在地板上，狼吞虎咽。外面是腐蚀一切的酸雨，脚下压着想杀我们的恶鬼。屋里只有吸溜粉条的声音。吃到一半，角落的手摇收音机突然响了。这里是第3救援队，幸存者请注意，3天后上午10点，我们将经过城南体育馆进行最后一次空中撤离，停留时间10分钟。重复10分钟，2公里。平时走路20分钟，但在酸雨里，这是送死。路面全是积水坑，深度不明，掉下去就是化成骨头，必须开车。我有辆改装过的越野车，停在负1楼地下车库。虽然不知道车库淹没严，得赌一把。我和方小诺背着2大包雨衣和工业强力胶，顺着消防通道下到负1楼。运气不错，地势高，酸水还没灌满这里，只积了一层薄薄的黑水。我的车停在角落，车衣已经被腐蚀烂了，但车身还是好的。这辆车底盘高，马力大，是唯一的希望。干活，我扔给方小诺几卷胶带，我们开始给车穿衣服。先用工业胶水在车漆上涂一层，贴上一层雨衣，再涂，再贴，整整贴了20层。车窗、车门缝隙、引擎盖全部封死，只留了一条8站宽的缝隙，用来观察路况。4个轮胎的轮毂，我们也用雨衣缠死，只露出橡胶轮胎。2个小时后，这辆黑色的越野车变成了一个臃肿的黄色塑料茧，丑是丑了点，但能防酸。上车，我拉开沉重的车门，坐进驾驶位，方小诺坐在副驾，手里紧紧抱着我们的物资包。插钥匙，点火，大排量发动机的轰鸣声在车库里回荡。我挂上档，踩油门，车子咆哮着冲向车库出口的坡道。刚转过弯，我就踩了一脚急刹。出口的坡道上站满了人，他们衣衫褴褛，身上裹着破烂的塑料布。听到车声，他们围了过来，带上我。我有钱，我给你钱。车外几十只手正在疯狂拍打我的车窗，透过雨衣的窄缝，我看见一张张扭曲的脸，有人拿着砖头在砸车身上的雨衣层。好在我裹了20层，他们一时半会儿弄不开，但这么耗下去，一旦被毒死排气管，我俩都得死，或者敲开车门，我也死定了。林姐，怎么办？方小诺紧抓着安全带，脸吓得煞白。我手握紧方向盘，准备硬闯。就在这时，人群突然分开了一条缝，一个身影走了出来，挡在我的车头前，是苏瑶。他没死，但也跟鬼差不多了。他身上裹着破雨衣，脸上是流脓的烂肉，他手里拿着一个塞着布条的汽油瓶，是汽油。苏瑶死死盯着我，举起手里的打火机，看口型我知道他在说林初带上我，不然大家一起死。他打着了火机，点燃了瓶口的布条，火苗窜起，映着他那张狰狞的脸，一旦砸上来，这辆车就会变成一个巨大火球。周围的人群吓得往后退了一圈。苏瑶看着我，嘴角露出疯狂的笑，他在赌我会开门，可惜他赌错了。我挂上 S 档，踩死刹车，猛轰油门，发动机发出咆哮。苏瑶脸上的笑容僵住了。我松开刹车，越野车直接弹射起步，车头重重撞在苏瑶身上，她像瀑布娃娃一样被撞飞出去。但在飞出的一瞬间，燃烧瓶也甩了出来，瓶子砸在前挡风玻璃上碎裂，汽油泼洒开来，火焰瞬间引燃了车头，火焰顺着车头窜上来，黄色的雨衣瞬间卷曲焦黑。方小诺尖叫起来，他解开安全带想去扑火，坐好别动。我不敢减速，死踩油门，车子顶着火球撞开小区铁门，冲进了外面的大路。酸雨像泼水一样浇在火焰上，火焰和酸雨激烈反应，爆响四溅，黑白浓烟挡住了挡风玻璃，我看不清路，只能凭记忆盲开。车身剧烈颠簸，压过了什么东西，也许是废车，也许是尸骨。没出1分钟，车头的火被浇灭了，高温破坏了雨衣，酸液趁虚而入，剩下的雨衣在强酸下飞速溶解，前挡风玻璃传来脆响，酸水渗进来了，仪表盘冒起白烟，警报灯全亮，发动机报废了，车身猛地一顿，惯性带着我们前冲，仪表盘灯光熄灭，车内陷入昏暗，车子滑行几十米，撞上护栏停下，熄火了。我看了眼里程表和离线地图，距离救援点还有整整1公里。我透过玻璃裂缝往外看，心凉了，前方的柏油马路断了，坑里翻滚着黑乎乎的酸水，车过不去了，路也断了，剩下的路只能靠腿。车顶的铁皮正在变薄，再不走，我们就会被连人带车融化在这里。我打开后座的物资包，拿出了最后的库存，整整100件加厚雨衣。穿，我们在狭窄的车厢里一件接一件的往身上套，这一次不是5层，是20层，20层工业塑料叠在一起，厚度超过了5厘米。穿好后，我们连弯腰都困难，像是2个臃肿的黄色气球人。我拿出一根从消防栓上拆下来的尼龙绳，一头系在我的腰上，另一头系在小诺腰上，中间留了3米的距离。在这白茫茫的酸雾里，一旦走散，就是死路一条。走！我推开车门，一股热浪夹杂着酸气扑面而来。虽然裹着20层，但我依然能感觉到雨点砸在身上的力度。最外层的雨衣接触到酸雨，瞬间被腐蚀，冒起白烟。我们跳过路边的护栏，绕开塌陷的大坑，深一脚浅一脚的踩在泥泞里，脚下是软烂的沥青，每走一步都要拔出来，能见度不到5米。天地间只剩下雨声和我们喘息声。走了大概10分钟，最外面的3层雨衣已经化成了胶水状，粘在下一层上。按照这个速度，这20层能撑到体育馆，但也仅仅是刚够。突然，身后的雨幕里传来了一阵奇怪的声音，不像是雨声，像是脚步声，很急。
很碎。我停下脚步，猛地回头，浓重的白雾里，一个黑影正在快速靠近。那不是人，更像是个拼凑起来的怪物。他身上没有整齐的衣服，而是披着一块块红黑相间的烂布。黑影冲破了白雾，露出一张只有半边皮肉的脸，剩下的半边是森森白骨和焦炭。是苏瑶。他盯着我和小诺身上雨衣，眼里冒着绿光。给我！苏瑶疯了，他猛地扑上走在后面的方小诺，他手里没有武器，那一双只剩下指骨的手就是钩子。他死死扣住方小诺身上的雨衣，用力撕扯。方小诺本来就行动笨拙，被这一扑直接按倒在泥水里。最外层的2层雨衣瞬间被苏瑶撕开，露出了里面的新层。苏瑶看见崭新的黄色塑料，张嘴就要咬，想把这层皮剥下来套自己身上。滚开！方小诺尖叫着，用脚乱，但在厚重的防护服里根本使不上，绳子猛地绷直，我被拽得一个踉跄，回头看见这一幕，血往脑门。我回身几步冲过去，借着惯性抬起那只裹着20层雨衣，狠狠踹在苏瑶的胸。这一脚我不遗余力，苏瑶怪叫一声，被我踹飞了出去。她身后不到1米，就是那个我们绕开的深水坑里积满了高浓度的强酸，黑得发亮。苏瑶重心不稳，仰面朝天栽了，黑色的酸水溅起半米高。苏瑶在坑里扑腾，瞬间沉下去一步，那种高浓度的酸液下去，我以为结束了，拉起方小诺准备。突然，一只已经没有皮肤的手猛地，只剩红色肌肉和白骨的手，他快得不像活人的，一把死死抓住了我的脚踝，一起死。他拼尽最后一口气，用力往我脚下一滑，半条腿被他拖到了坑边。那只鼓手带着强酸紧紧箍住我的小，那里的防护层本来就被路上的泥水磨薄，现在被强酸一抛，正在飞速，一股灼烧的小腿上的灼烧感瞬间变成了钻心的剧痛。酸液已经烧穿了最后几层雨衣，接触到了我的皮肤。苏瑶还在死命往下拽，半个身子已经没入黑水。他是铁了心要拉我陪葬，再犹豫1秒我就得滑下去。我咬紧牙关，从腰间拔出那把工兵铲，铲刃很锋利，我反手握住铲柄，对着自己被他抓住的小腿裤管狠狠划了下去。厚重的20层塑料被瞬间割裂，外层连同被苏瑶抓住的那部分一起脱落下来。苏瑶手里抓了个空，惯性让他猛地往后一仰，不！他发出最后一声凄厉的嘶吼，整个人仰面栽进了废弃高速公路外中央。黑色的酸水翻涌，瞬间吞没了他。几个巨大的气泡冒上来，破裂，散出一股白烟，水面恢复了平静。那个纠缠了2世的恶鬼终于彻底消失了。我顾不上看他，手脚并用爬回路面。方小诺哭着扑上来，把我拖离坑边。我低头看腿，左小腿的雨衣破了个大洞，里面的牛仔裤已经化了，疼得我直抽冷气，必须马上处理，否则伤口会扩大。我拿出强力胶带，对着破损的雨衣缺口疯狂缠绕，1圈、2圈、10圈，直到把那个洞彻底封死，隔绝了外面的酸气。扶我起来，我把胳膊搭在方小诺肩上，试着走了一步，钻心的疼，但我必须走。就在这时，远处的雨幕中传来了一阵沉闷的轰鸣声，声音很有节奏，从头顶上方传来。我抬头，透过满是酸雾的护目镜，隐约看见1公里外的体育馆上空，一架黑色的直升机正在盘旋，它的探照灯打出一束强光，穿透了黄色的雨幕。方小诺看我走得太慢，弯下腰想背我。上来，我背你。不行，我一把推开他。我们现在裹得像2个巨大的气球，每个人身上都负重几十斤，这种路况背着我只会2个人都摔死。扶着我走，我把半个身子的重量压在方小诺身上，咬着牙往前挪。每走一步，腿上的伤口就像在被火烧。那1公里路，平时散步只要10分钟，现在却像没有尽头。头顶的酸雨越下越急，身上的雨衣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变薄，最外面的几层塑料已经变成了胶水状的流质，顺着身体往下淌。走着走着，就有大块的塑料皮掉下来，原本20层的厚度，现在摸上去只剩下不到一半。我封在伤口处的胶带也开始卷边起翘，酸气顺着缝隙往里钻。快到了，林姐，看见墙了。白雾中，体育馆那灰色的水泥外墙终于显露出来，那墙已经被腐蚀得坑坑洼洼，露出了里面的钢筋，距离我们还有300米。就在这时，头顶的直升机轰鸣声变了节奏，螺旋桨转速加快，那是准备起飞的前兆。紧接着，巨大的广播声穿透雨幕，在空旷的废墟上空回荡。这是最后一次通播，地面幸存者请注意，酸雨浓度即将突破临界值，救援行动无法继续，直升机将在3分钟后起飞撤离。重复，最后3分钟，3分钟，300米。若是平时，冲刺一下就到了，但现在我们每一步都要从烂泥里拔出脚来。我看了一眼身上还在冒烟的雨衣，又看了一眼方小诺，跑！我吼了一声，也不管腿疼不疼了。那是体育馆的东侧门，
平时这是过消防车的铁栅栏大门，现在它和门框已经长在了一起。酸雨把铁锈和融化的沥青焊死了一圈。我拿着工兵铲狠狠砸了几下，震得虎口发麻，门纹丝不动。透过栅栏缝隙，能看见几十米外的广场，那架黑色的直升机旋翼正在加速旋转，巨大的风压吹开了周围的酸雾，舱门已经关了一半。喂，这儿，我们在着！方小诺抓着栅栏疯狂大喊，挥舞双手，但螺旋桨的声音太大了，没人听见。我们身上裹着灰黄色的脏雨衣，在雨幕里跟一堆垃圾没什么两样。别喊了，翻墙！我指了指旁边的一段围墙，水泥墙皮因酸雨冲刷而脱落，露出了上面生锈的钢筋网，高度大概3米半，满地滑泥。穿着厚重雨衣，这就是绝壁。我卸下背上的物资包，倒出雨衣，结绳。我和小诺一人一头，动作飞快，把雨衣拧成鼓，3件并在一起打死结。1分钟，结出一条4米长的黄色塑料绳。我在绳头绑上1块半截砖头，让开。我退后2步，抡圆了胳膊，把砖头往墙头扔去。哐当！我用力拽了拽，绳子发出嘎吱声，还算结实。引擎预热完毕，准备起飞，快上！方小诺抓着滑腻的塑料绳，笨拙地往上爬。雨衣太厚，他膝盖弯不过来，爬得很慢。高浓度的酸液顺着墙头流到绳子上。方小诺爬到了一半，离墙头还有1米多。我眼睁睁看着绳子在酸液下变薄，塑料纤维开始断裂，一声细微的脆响，绳子中间的一股断了。绳子断裂的声音在嘈杂的雨声里格外刺耳。方小诺挂在半空，身体晃了一下，他死死抓住剩下的2股，剩下的塑料绳被拉得细长，随时都会崩开。再犹豫，绳子必断，我们俩都得死在这儿。别爬了，踩我肩膀！我大吼一声，顾不上左腿被酸蚀的剧痛，猛地蹲下身子，双手撑在膝盖上。方小诺愣了1秒，松开绳子滑下来，一脚踩在我完好的右肩上，几十斤的负重压下来。我咬碎了牙，硬顶着那条烂腿站了起来。左腿伤口的胶带崩开了，血水混着酸液，疼得我眼前发黑，但我死死撑住，把他往上送了一大截。方小诺借着力够到了墙顶的钢筋，他手脚并用，终于翻上了墙头，骑在墙顶上。他没有丝毫停歇，转身趴下，把那根没断透的绳子扔了下来。玲姐，快抓住！我伸手抓住绳头，把脚蹬在墙面上。方小诺在上面拼命拽，我借力往上爬。就在我的手刚刚够到墙头边缘，绳结瞬间完全崩断，身体猛地一倾，我连一声惊呼都没发出来，整个人重重摔回了泥泞的地面，后背着地，震得我5脏6腑都在翻腾。我看见那架黑色的直升机已经离开了地面，机头下压，正在爬升。舱门关上了，他们要走了。我瘫在地上，看着那越飞越高的庞然大物，手里还攥着那根断掉的塑料绳。结束了。就在这时，墙头上传来一声嘶哑的尖叫，他疯了一样站起身，迎着狂风，他一把撕下了身上亮黄色的雨衣。他双手抓着雨衣，像挥舞着一面旗帜，对着正在爬升的直升机疯狂挥动。这儿有人！那是绝望中最后的信号。直升机驾驶舱里，飞行员似乎侧了一下头。那团亮黄色的塑料布在灰暗的天地间太扎眼了。直升机的机头猛地向下一沉，旋翼切开雨幕，悬停在了墙头上空。旋翼搅动的风吹得方小诺差点站不稳，但他死死抓着那件雨衣，还在挥。舱门开了，一条黑色的软梯被抛了下来，正好垂在我面前，离地面只有半米。抓住！我咬碎了牙，用尽全身最后一点力气，单腿蹦起，双手死死扣住了软梯的横杠，绞盘转动，身体腾空的一瞬间，重力扯动了伤腿，疼得我差点晕过去，但我没松手。方小诺在墙头上一把抓住了软梯的另一侧，跟着我一起被拉离了地面。几分钟后，机舱的地板上，随队的军医剪开了我左腿上缠满的胶带和残破的雨衣，里面的肉已经烂了一大块，深可见骨，散发着焦臭味。军医倒上双氧水，我疼得浑身抽搐，但一声没吭。方小诺坐在旁边，满脸是泪和泥，紧紧握着我的手。直升机拔高，飞向云层之上。我侧过头，透过舷窗向下看，曾经熟悉的城市已经没了，只剩下一片浑浊的黄褐色，像一盘融化的蜡油。我的家，那栋楼，还有那100万件没搬完的雨衣，都淹没在了这片黄汤里。我摊开手掌，手心里还攥着那截断掉的黄色塑料绳，手一松，塑料片飘了下去，瞬间被螺旋桨的气流卷碎，消失不见。1个月后，西北高原安置区，我和方小诺坐在广场的长椅上晒太阳。我的左腿缠着厚厚的纱布，有点跛，但腿保住了。方小诺剪了短发，正在剥一个橘子，把第一半塞进我嘴里。瞧一瞧，看一看，刚搞到的好货，加厚雨衣，2斤大米换1件，这可是硬通货。林姐，我们要不要再去囤点？我嚼着橘子，看着那件薄薄的雨衣，摇了摇头。不用了。我抬起头，眯着眼看向天空，天很蓝，云很白，